我总是在无数个傍晚想起那一年的夏至，那一天天气很热，夏天在蝉鸣中苏醒，收音机里周杰伦唱着《七里香》，窗外是栀子花的味道，从井里取出冰镇过的西瓜，再切成一片一片，满口下去，好像都是夏天的滋味。那一天，阳光很美，树影在墙面上染上回忆的颜色。我突然间好想给一个人写一封信，我在纸上写下了这个夏至的午后，写下了手里的漫画书，写下了斑驳的阳光，写下了傍晚的天空，写下了一个关于周杰伦的青春。那一天，白天很长，夜晚很短。那一天，是再也回不去的那一天。